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来的比较远啊，来到我们隔壁县啊，城西县白岩冲村啊，这里有一个西石斑的养殖基地。等一会儿我们见一下李书记，和大家聊一会儿啊。大家好，看一下，这是李书记啊，很年轻啊，我感觉比我还年轻。李书记现在带我参观一下他们这边的一个西石斑基地啊。他这边基地多大？现在有将近有20亩的那个水域面积。咱们这边应该是直接就是把这个截断哦，把犀牛截断，然后直接利用自然这种生态去繁殖西石斑。我们就跟着李书记往下面走啊。通过和李书记交流啊，他说这个水里面还混养的有草鱼、鲤鱼。他说这种清水鱼在当地是特别畅销的，个人卖25块钱一斤。鲤鱼25，鲤鱼25，草鱼、鲤鱼都是25。草鱼、鲤鱼全部是25一斤。25块一斤。你们这不愁卖的是吧？肯定是不愁卖的啊。对，就是供不应求。现在我们的现在饭店就是不方便嘛，离县城太远。现在我们准备在那个县城里面做个直营店。这里面的西石斑，他说尤其是到了夏季啊，都看得很明显的，是多大？这么长吗？鱼苗吗？20大的。20大，哇，那有1两多哎，是吧？他说1两多的西石斑这里很多。好，我看他这么多，我一下流口水了。那个东西好啊，那个东西好吃啊。你们是1年捕一次还是2年捕一次啊？西石斑我们是2年捕一次的。看鱼了，看鱼了。你看，鱼好吃哦。你看这成品鱼，好，跑出来了。这光是这一个防尘装置，我们花了4万多。4万多，哇！你看这个真的是有点贵。全部是钢筋搞的。对啊，全部是钢筋，4万块钱就搞这个防潮装置啊。我们接下来就去下面那里。这边的水流还是蛮大的，我觉得。我特别就我养殖场就特别需要这么大的水。这鱼看不到。看不到。西石斑看不到，现在都趴底了，看不到。李书记和我说，他们这边西石斑还在做试验，很多东西都还在摸索中，和我那边差不多一样，都在摸索中。我们对这个西石斑的前景都是特别看好的。现在我们跟着李书记往上游走啊，它上面这些地方都可以改成那个西石斑的基地。哇，你这个很长啊，你进去有几公里哦，都可以改。那这个可以做得很大了。我刚刚过来的时候，看到很多村民在钓鱼，然后也问那些村民问路。然后我觉得这边的民风确实真的挺不错，真的，都是对那种感觉，真的我从来没遇见过这种感觉啊，就是都是微笑着对你说，然后就是说很热情、很和蔼可亲的那种感觉。大家看我面前这里啊，听李书记说，这边的鱼塘老板他现在不养了，然后村集体想把这个租下来，然后专门搞那个西石斑啊。看这个还是蛮大的，这个有个3亩吧，对吧？4亩地啊，4亩地全部利用起来搞西石斑。那他们这边场地真的很大，水也好，场地也大，我真的好羡慕。现在我们吃饭，感谢哇，很丰盛啊，就是那个清水鱼哦，就是刚刚那个生态鱼啊。就是那生态鱼。来吃饭喽！吃饭了，谢谢你哥，好，谢谢。来，这个鱼汤啊，那你饭好，感谢啊，非常感谢。多吃点菜啊。这个看不到。哇，这个鱼真好吃啊！看这个鱼汤啊，我刚刚喝了一下，特别鲜甜。鱼啊。李书记因为有事啊，他提前离开去县城了。刚刚试了下。李书记这边养的溪水鱼啊，我觉得味道真的挺不错的，大家感兴趣的可以来这边试一下这个味道。刚刚通过李书记的介绍，在西石斑的繁殖产卵季节，他们这个蓝水坝里面有很多西石斑鱼苗，这也是他们当地养西石斑最大的天然优势啊。所以李书记这边是这样子计划的，
到了明年细石斑繁殖季节，就把这个南水坝里面源源不断的细石斑收集起来，然后搞个2亩地啊，这样子试验一下。其实说实话，李书记心里还是蛮担心的。他说，他把那个细石斑养出来，卖怎么办呢？卖不出去怎么办呢？这个要怎么说呢？你如果没有产量，我觉得谈这个销售问题还是为时尚早。刚刚和你哥也这样子说过，他还是非常认同这种观点的。我这边呢和你哥也聊了一下关于这个销售的问题。我说你哥你不用担心，关于销售的话，我这边会动用我这边所有的一些资源啊，我们一起把这个细石斑卖出去。因为我这边目前有个状况，就是我的这边产量太低了，然后你哥这边又怕卖不出去，所以我们俩一拍即合。半天时间的接触啊，我觉得李书记他们这边这一个村啊，都是有共同的理想，共同去做一件事。我觉得这个让我触动很大啊。现在像类似这样子一个村，一心做一件事，做一个产业，现在很少了。在这里，我还是祝愿李书记啊，带领整个村啊，把细石斑产业做大做强，